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天佑一期频道，我是赵守寻。在今天的节目中，我将继续为大家讲解名家妙手赏析系列的这个栏目。今天呢，还是给大家带来的古历九段的精彩对局。上一期的节目中给大家做过一个简单的预习，我们今天就来讲解和欣赏这盘精彩的对局。好，现在我们进入棋局。那这盘棋是易于2005年，是05年的围甲联赛中的一盘精彩对局，是古力直白对刘世振。之前上一期也给大家分析过这个局面，现在呢，这个当前局面的重点是在于下方白棋如何处理这两颗孤子的问题。在做具体的讲解之前，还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双方在之前几步棋的进程，可以更好的去理解和体会当前的这个局面的要点。很简单，在这之前呢，就是这样的，黑棋就是这样的局面，黑棋在下方有一块阵势，那白棋是在左边和上边，各有一块发展的潜力，但尤其以左边的这个潜力呢，比较重要，白棋的大本营可以说是在这边。那上面呢，由于这个底下漏风和这个低位所以说它的发展空间并不是很大。那实战鼓励打入，这步棋可以说是必然的一手，因为我们看这个棋局现在其他地方基本上都已定型了，只有下边这块还比较空旷，有这个格言说棋从宽处行，所以说最宽阔的现在是在下边，白棋打入呢是必然的一手。黑棋尖顶，白棋长，那这个时候普通黑棋的下法大概是跳一，这个是比较堂堂正正的，这样白棋跳出，黑棋再跳，这个黑棋自然的向中府出头的同时呢，也是对白棋左边的这块阵势的一种限制吧，它限制了白棋的发展。那这样应该是非常普通的一个局面，可以说双方都能接受吧，但我认为总体来看还是白棋可以说布局打开局面了，因为黑棋都是这个小块，都是非常的小这个目数。那实战黑棋飞，这步飞比较积极，他呢是希望白棋在这撞。我们之前也曾经给大家做过简单的介绍，如果撞的话，这样可以接，他通过攻击可以自然的大踏步的向中府挺进。那这个黑棋下后的同时，对白棋这个左边的也是一种威慑，这白棋左边呢是很难围出一块大空的。所以说白棋这个时候是非常不情愿来这边撞的。那还有一点就是黑棋这个飞呢，为什么说它是比较积极的下法或者说并非正手吧，正招来说我们刚才讲过是跳，那区别在什么地方，我们首先要搞清楚这一点。那飞当然对白棋的压力会相对来说要大很多，因为这个你如果跳的话呢，白棋可以堂堂正正的出头，那飞白棋这个头肯定就是会受到一定的压制。那白棋刚才靠不好，你如果飞怎么样飞的话呢，黑棋一拆二，白棋棋形也是很难受的。所以说这个飞对白棋的压力呢是当然会增加，但是这个同时它自身也存在着一定的弱点这个弱点很明显就是靠断。白棋有靠断的下法，但是你如果现在靠断是不行的，现在靠断黑棋就接住，这个子必须要跑，不然的话夹死这样黑棋这个紧凑的一跳白棋这三颗棋子这是凶多吉少。所以说这个暂时黑棋不怕
可惜可以这个靠断呢暂时并不严厉。但比如说你飞啊，大家可以体会一下这个地方是很微妙的。如果飞黑棋拆二啊，白棋靠一个黑棋搬啊，这个时候大家说我靠了一下之后已经先手防断了，那这个时候我再来靠断怎么样呢？这个不是很严厉了吗？没有错，如果要是黑棋冲啊，这样白棋再长，这个白棋这两步棋呢起到了一个先手出头的这么一个效果，那黑棋这两颗棋子显然是很危险的，因为白棋上方都是这个埋下伏兵啊，都在等着作战，等着与黑棋作战，所以说这个黑棋显然是不太有利的啊。不过这个我们刚才也说过，这个棋形呢是很微妙的，黑棋的这个飞啊并不是那么好对付，如果要这么简单就可以将黑棋这招破解的话呢，当然这刘士珍也不会这么去下。那黑棋会怎么下呢？由于白棋这个飞啊跟黑棋拆二交换，这已经首先损失地在先了，那接下来你再一靠啊，这个又损了，所以有了这两招亏损之后，黑棋就可以转身了。你看黑棋可以搬啊，这样白棋长啊，黑棋就顺势冲出。这个下法毫无疑问，局部来说白棋是不错的啊，黑棋再贴啊，但这仅限于局部，因为白棋我们刚才讲这两张棋已经是亏损在先了啊，这已经是非常的亏了，再加上黑棋的方向很好，黑棋顺势出头之后，我们看白棋这个左边已经不是围控的问题了，这左边再下去白棋要做活了，所以说这个黑棋呢是可以灵活转身的。那通过这样的分析我们可以看出，这个局面下啊，在这个当前的局面下啊，白棋呢并不是很好处理，但是出头是第一杆，如果你要出头的话，靠一个，我们说靠一个是局部很损的下法，非常的俗，撞黑棋下后，那飞一个呢又很难受，被人家拆二啊，之后而且人家很灵活，这个可以可弃可取，所以说这个靠断的时机是非常难掌握的。那通过这样的分析，我们就可以得出一个简单的结论，就是白棋啊要想处理好这两颗棋子啊，简单的出头的下法并不能满意。那出头不满意，我们再来看一看做活怎么样啊。做活呢我记得在上期的节目中给大家简单的做过一点点的提示啊，就是说白棋当前不仅要处理好这两颗棋子，而且我们要注意这两颗棋子啊现在并不厚，它并没有完全的这个安定，上面的飞压和下面的点这些手段都存在，所以说你要是做活的时候要确保不让这两颗棋子受伤，那还是可以接受的，如果这两颗棋子要是撞到的话，那就不能考虑做活了。我们来看一下最简单的下法，比如说白棋拆二，那这样黑棋跳啊，这跳过来非常舒服。为什么这么说呢？第一个他把白棋封锁了，让白棋苦活啊，白棋苦活的时候呢，这个难免就会做一些这种撞的这种交换啊，这样黑棋就可以越下越厚啊。不仅如此，黑棋这个靠断的问题也自然的得到了解决，这黑棋下后的时候这个靠断显然就不存在了，那这样白棋多半还是后手活。不过后手活的时候大家注意，我们刚才一再强调的说，白棋做活的同时尽量不要影响这两颗棋子，那这样算不算影响呢？我们来看黑棋再一点啊，这个由于黑棋有了这个后势作为背景，我们看很显然这两颗棋子现在是非常的苦啊，这两颗棋子现在是就处理起来很麻烦，非常的重，所以说这个拆二的简单做活肯定也是不能考虑的，如果拆二的话人家就简单跳过来，这个白棋处理起来就很难受了，所以说呢也不能让黑棋简单的封头。那我们再来看靠一个怎么样
啊，这个靠可以说是，不错的一手，可以说是，在局部来说呢，是很灵活的一种思路吧。黑棋虎。这时候黑棋，比如说啊，白棋，比如说再飞，啊，这样呢，黑棋就先手的防止了黑棋拆二的这么一个手段，啊，或者是白棋飞这个，啊，都可以，这几个选点都可以，啊，但是这样呢，跟刚才同样的问题，就是白棋走了这个之后，第一点这个靠段我们说并不严厉，因为白棋先飞了一个，你再靠的时候人家就可以搬出来了。啊，这个次序很难掌握，你如果先靠的话先损，有损在先，如果后靠呢人家就不要了，所以说这个靠段不能把它当做一种非常严厉的手段来去计算在内。那你这个时候最关键的问题还是这两颗棋子啊，白棋撞了这两下之后，黑棋这个角啊已经完全的这个就是下后了，已经没有任何的顾虑了，那黑棋可以放心的来这点，这个是一种攻击手法，还可以震。那由于这颗棋子，这黑棋有这个虎，那将来黑棋还有各种的这个去继续的搜刮白棋，可以说黑棋这个角已经非常厚了，白棋这种靠啊什么之类的手法都不存在了，这靠已经靠不动了，这已经是一个硬头了，所以这白棋还是非常苦，你如果尖，那黑棋可以靠声东击西啊，这个两边缠绕白棋，因为白棋在底下做活是不容易的，所以说这个白棋靠的手段呢不能说是没有，但是是轻易啊不肯出手了，因为这一靠把黑棋的脚撞厚了。那也就是说其实现在白棋啊面临的问题，第一个不能把黑棋这个送黑棋出头，把黑棋中央撞得太厚，那第二个呢也不能把黑棋的角撞得太厚啊，要满足这两种情况的前提下啊处理好这两颗棋子其实是有一定难度的，但是这个困难啊摆在古力面前，古力一定会有办法。我们来还是来欣赏一下古力的这个下一招，这个妙手是在哪儿。实战古力是下的这啊，二路大飞。这步棋呢，我想大家应该是很难想到的一手，因为这步棋实在是，看上去不像是好棋吧，应该说是很奇怪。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在开局阶段啊，因为现在布局才进行了20余手、30手左右，那这个时候呢，棋子一般都是下在三路和四路的，三线呢已经是比较低的低位了，二路一般来说就是不可以想象的，就是非常的偏，但是古力呢，他在当前的局面下却主动选择了这个二路的下法，他是什么意思呢？我们来分析一下。首先，我们来做一个对比，就是这个大飞和这个拆二的对比。区别在什么地方？你看啊，这个大飞的时候，黑棋如果还是把它封锁，比如说跳这个，这会怎么样？这样白棋拖啊，最本质的区别就是这个二路拖。黑棋如果搬，这样白棋虎啊，这个时候黑棋如果打啊，白棋上面一打，这个黑棋是很难受的，所以说黑棋大概只有接，这样白棋搬粘，黑棋粘，那这个时候呢，白棋可以考虑先飞一个，黑棋靠，这个时候呢，白棋在下面的死活已经没有任何问题了，这堂堂正正的。很悠闲的把这两颗棋子出头就可以了，大家注意这个摆到这儿，我想就应该会很清楚这个大飞和拆二的区别了，这个对比起来说差别非常的明显，最根本的一点就是先后手的区别。那之前我们这个拆二的时候，白棋是很难做出先手活的，
几乎是不可能先手获。那这个的时候呢，不仅木数好，他不，白棋一拖，这个把角上的木数已经缩掉了，不仅是木数好，而且获得了一个宝贵的先手，腾出手来处理这两颗棋子。那这样的话，黑棋是断然不能接受的，这个黑棋损失就太过惨重了。所以说这个时候呢，黑棋跳白拖的时候，黑棋要想办法，这不能跟着挡，黑棋大概只有长，这样白棋接，黑棋挡，这个变化黑棋大概是能争到一个先手就是这个局部白棋是要补一手的，比如说白棋跳一个，但是呢白棋不会简单的这样跳最讨厌的就是这个时候白棋它可以先加这个加实在是让黑棋太烦了。你如果立大家注意这个棋形也可以简单的做一个这个可以记一下吧，就是说以后可以参考一下。这个棋形是非常怕白棋加的，如果立那白棋补，这样将来有一个顶，你黑棋如果不走这个角的话，将来被人家一顶，这个黑棋可以说是欲哭无泪了，这个角上的木数全部被白棋卷走了，这是不行的。而你要补一个的话，那花一手棋显然又是太缓了，所以说这个加的时候黑棋不能立，黑棋只有这个忍气吞声只有粘上，那这样白棋在做活之前可以先度过，黑棋加，这样白棋再一跳。我们看这个黑棋看似攻了半天，这个攻势很凶猛，来势如潮的，但是结果再来看，白棋的目数居然比黑棋还要多，黑棋的一个无忧角加一个单关，三手棋被白棋走的几乎没有目，所以说这个黑棋的实地损失太惨重了。那你实地损失这么大的情况下，就把这个希望完全寄托于攻白棋这两颗棋子是很难的。白棋这两颗棋子虽然说是要被欺负，但是他死还是不至于只要不死，黑棋这个代价付出的就太大了。所以说这个时候呢，白棋有一加，这一加让黑棋太痛苦了。那也就是说，这个被黑棋如果被白棋拖的话，这局部已经不好处理了。那白棋的这条棋呢，换句话说，白棋这条棋就有先手的意味。那这也就是跟拆二比最大的区别这也就是这招棋鼓励的一个思想吧，他就是想先手处理一下。黑棋实战只有跟着尖白棋实战这个相步大飞又是一步好棋。那你如果直接相步的话，这是很危险的，黑棋直接就可以穿，那这样白棋是相当大的风险。那有了这两招交换，我们再来看，你如果穿，这样白棋冲一冲断，这黑棋这颗棋子就死进来了，这个你无论怎么下这都跑不了，它就简单的打吃就可以了，然后这样贴它也是可以搬这只要跟着顺下来，这个黑棋就死了，这两颗棋子发挥了决定性的作用。如果没有的话，黑棋可以弯下来这样白棋是不仅吃不掉黑棋，而且白棋外面还欠个断点，所以说这个帮到了大忙。这样呢，白棋这个相步又成为了一张好棋为什么这么说呢？如果黑棋黑棋当然不能穿，如果要是虎的话这时候白棋可以搬，你要如果长大家注意，这个黑棋是非常重复的，本身三手棋效率已经不高了，那么又花了一手棋在这个地方走没什么目，这样白棋可以靠这个靠一个是棋形，那大家就可以看出来这步棋是非常好的棋形。黑棋如果退，那白棋再飞这个靠断将来依然存在，所以说这个黑棋是也是不好的。那黑棋这个时候还不能虎，所以这步棋一走呢，这个让黑棋就很头疼了，
黑棋是断也断不了，然后虎呢又嫌缓，所以说实战刘士镇他选择了这个飞啊、飞攻，他先这边已经没有什么好办法了，他先攻一攻这两颗棋子，看看会什么结果啊、意图呢形成这个缠绕进攻，当然鼓励点啊，这又是一步很犀利的手段。那你如果接这样再被白棋一挤啊，黑棋如果接这个白棋就可以考虑爬或者跳出来都可以。那这边我们看这几手的交换实在是便宜太大了，所以说这个点又是啊、一步相关联的好手。那白棋这个大飞，然后这个象步外加这个点，就这个可以说是飞点也可以说是象步点，这三手棋下的非常连贯啊，这一套组合拳下来，这个黑棋刘士镇啊可能是完全出乎了他的预料，是很难抵挡的。这个黑棋实战单，他也是忍无可忍吧，吃啊，但这样白棋冲，黑棋退，白棋冲，白棋挤，这个黑棋都是、啊、无法抵抗，黑只有接啊，白棋再拐，那也就是说白棋通过把这颗棋子弃掉达到了一个什么目的呢，就是将自己的两块薄棋通连的这么一个目的。这样黑棋挡，白棋立，黑棋挡啊，这也是黑棋的收获，也没有办法，白棋呢就算了，有一得必有一失，这样白棋打吃压啊，实战下到这儿，这个局部可以说告一段落。那这个靠断呢，将来是依然是很严厉的，因为现在黑棋如果转身的话，白棋在中府会形成一个庞大的规模的后势。那黑棋呢是获得了这边的实地的一些利益，但是这点这个便宜没有关系，这个是白棋应该付出的代价啊。总的来说，白棋通过这个大飞，然后象步再一点。啊，实战是形成了一个让自己全体通连的这么一个效果，还是获得了很大的成功。好，那么我们通过这盘棋呢，这局部的讲解呢，可以看出就是在自己制孤的时候啊，尤其是左右为难很难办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大家要注意不能单纯的想逃跑或者是做活，这样的时候往往会被对方欺凌的非常的惨，会被对方欺负搜刮。那怎么办呢？就是在自己做活或者是出头的同时，也要盯着对方的弱点。像这盘棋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那白棋的这个二路大飞这条棋其实我不是很推荐大家去这个去模仿这一步啊，因为这条棋的这个场合是很难出现的，适应于这步棋的场合是很难出现的，但是我们这个思路要向它靠拢，向它学习啊，就是在自己这个出头或者做活的同时，也要盯着对方的弱点啊，这个利用对方棋形上的一些缺陷去走，这样会提高效率啊，会好很多，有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结果。好，那么我们现在稍事休息，接下来进行今天的下一个环节。您现在收看的是天元围棋频道。好的，欢迎回来，我们继续今天的讲解。那接下来呢，我将给大家最下一期的节目做一个预习。好，我们进入棋局，看看这盘棋啊，这盘棋呢是古力对邹俊杰，这是非常非常早的一盘棋啊，当时我们可以看当时古力还是五段啊，历史很久远了，但这盘棋年少的这个古力也是下得非常的精彩，也是我觉得可以说是古力的这个少年时期的一个经典之作吧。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局面啊，当前呢是黑棋在上面有一大块这个实地
这块棋是非常可观的，因为除了这块棋之外，其他的地方啊，全局其他的地方都是小块的这个格局，双方的目数都不多。那在这个棋盘的左边，黑棋左上角是有一块棋，但这个是欠着毛病的，白棋打入很厉害啊，这个是欠着一个很严厉的一个打入。但这个时候呢，如果白棋直接打入，黑棋盖子，白棋顶啊，这条棋不用质疑，这条棋是非常大的。但如果这样的话，黑棋接，白棋顶啊，如果这样的话呢，黑棋鱼飞。我们看这个白棋呢，当然实际上是有所收获的，但这个实际的收获并不是非常大，因为白棋注意这个左上角的是有一个二路长，那黑棋自身的实际目数是不大的，所以说白棋只是大概实际上小有收获吧啊。但是黑棋有了这张飞，那不仅是上面得到了这个加强和扩张啊，同时它也间接的去接应了一下左边的这一对棋子，所以说这条棋的这个位置啊，这个点实在太好了，这是攻守兼备的一手啊。如果被黑棋抢到这一点的话，可以说白棋的这个实地的收获就显得微不足道了啊，这就白棋没有什么可以自豪的地方。所以说这个时候呢，白棋直接打入并不严厉，那这个手段是成立的，但是这个时机来说并不严厉。但是你如果简单的又这样出头，我们刚才说这个位置很好，白棋先抢一个，那这样的话黑棋可能就会补啊，黑棋简单的补一手，这一手呢毕竟还是有相当的实地，同时也是把自身获得了安定。最主要的是白棋啊，这招棋的效率也会成问题啊，这样的话呢，白棋对黑棋上面也没有什么太严厉的这个打击的手段，那只是单纯的出头啊，而且是活棋出头，所以说这个白棋简单的跳也并不能满意。那这个时候就请大家开动脑筋了啊，怎么样想办法啊，最好是能先手把这个头啊出一下头之后再打入，这样呢就可以对黑棋的左边发起猛攻，在捞取实地的同时还可以对黑棋发起猛攻，这是最理想的一个结果。当然了，这个想达到这样的目的并不简单，就是可以说是需要大家好好开动脑筋啊。当然了，这个即使您的答案和实战他们的这个鼓励的妙手有一定出入也没有关系，主要是思路上有这个先出头再打入的这么一个构思就可以了。那么请您开动脑筋仔细的去想一想这么一个局面，现在白棋该如何处理。好，那么今天的这盘棋的预习就给大家讲解到这里。今天呢，我们是欣赏了一盘古力和刘诗镇的这个精彩的对局的片段。那么那盘棋呢，古力是下出了一步非常少见的啊，在制孤的时候一步二路大飞啊，这步棋呢如果要是说它本身的这个妙味有多么妙，但是也不一定是可以这么讲，但是主要是思路上啊，给我们了一种全新的一种感觉，一个新的思路的一种模式，就是在制孤和逃跑的之前要先想一想是否能够利用对方的弱点啊，如果做到了这一点，也许有完全不同的一个结果啊。好，今天的棋就给大家讲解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